我因为咳嗽直接黄体破裂进了医院，已经从手术室出来了。然后我的那个鼻翼是黄体破裂加阑尾炎，经历了一周的下腹疼痛到恶心呕吐，无法下床，插尿管断食断水。就在这之前，看网上我也以为只有生活才会导致，但竟然是因为咳嗽。我自己的亲身经历分享给你们哈，下面这几件事情所有女生在大姨妈期间一定一定要注意，因为一不小心就会有危险。像我们平常在工作呀或是学习的时候哈，一坐就是一整个下午，每次想上厕所都说憋一会儿吧，等会儿再去，长时间呢就养成了憋尿的习惯。我姐妹甚至可以憋一整天。但其实呢，我们的膀胱它就像是一个气球，越胀越大，等到你上厕所那一瞬间一下排出，相当于气球爆。便秘也是同样的原理，你持续的增压都会导致它的破裂。所以说像学生党呀、打工人哈，想要上厕所的快去。姨妈期间大量运动，这个可真的不是开玩笑。像女生连跳三天毽子操，黄体破裂，女生卵巢切除，这些全部都是真实案例。像平常有坚持运动的女生啊，你在大姨妈期间就要避免像跑步、跳跃，还有拉扯腹部的动作，可以选择一些拉伸啊、放松、舒展的就可以了。还要注意正确的腹部发力，一旦有任何的疼痛感，都应该立马停下。还有啊，平常最容易忽视的三个小动作你绝对做过，像喜欢用腹部收雨伞啊，或者是感冒期间大力用力的咳嗽，我就是。还有平常坐沙发的时候或者是在床上的时候习惯一屁股的往下坐，这种瞬间的压力啊，都是造成破裂的隐藏杀手。姐妹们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